接到你，就是最近的按机，就是地面上工作人员会接收到你的信息，周围犬只也可以收到。但是周围犬只收到的话，它有两种情况，一是立即赶过来救援，第二种就转发。对对，因为如果过船的话，它要考虑到船期问题。老师，老师，我们从这边上楼。